切梅开箱来了，这次切梅有切一些之前没切过的杂七杂八的小吧唧，这个是切过的，对，因为开头照旧是毛绒。这是一颗看起来很有嚼劲的橘子团，好像是和懒蛋蛋联动的吧唧。这个人已经准备自学除锈了，吃古人就这样被动增加一些技能，期待这个主包能够学成归来。真的是头回吃这么方正的吧唧，我说咱们排人吃骨吃过的形状还真是不多，除了基本的圆形吧唧，就还有长方形吧唧、椭圆吧唧。我看其他 IP 好像还有心形吧唧，给排球也来点好吗？每个圈外亲友都觉得非常可爱的日向吃西瓜。日向变壮了，还在教学弟接球，还是电球来着。总之，居然还有种我的孩子长大了的错觉。感觉桌子上橘橘的很安心，日向的成色还真的是会让人心情愉悦。这个他头发是可以拆下来的，然后是有2个表情可以替换，还有一只小青根。推荐排人都去吃自推的这个小手办。蓝天白云下的男孩笑纳了，夕阳下的男孩我也笑纳了。手游男孩笑纳了。挑战不收到樱花妹的奇怪打包，挑战失败。不过呢，樱花妹这个打包看着很吓人，但是又恰到好处的保护到了吧唧，居然每个都完好无损。最后是一个教科书式的打包。好啦，这次的开箱就到这了。